你可以另外再寄一个网址哦，就是下午的课程啊，因为我们还是要先把那个基本的环境，早上有跟各位讲一个 GG 点 GG 的网址吧，哈，那你就是斜线后面的 NCU 一样啊，这边打一个 Python，啊，一个 Django 一个 Python，NCU 的 Django，NCU 的 Python，OK，然后这边的话进来之后啊，一样会有 那个需要的东西啊，基本上我会把未来我们会用到的相关的东西都放在这个网址里面。那里面的话，哈，基本上你们可以看到这个进来的话，哈，会有所有的云端白板。那云端白板就是说我们课程的讲义，哈，就我就把它放在云端上面，哈，所谓的云端白板。那这个云端白板其实就是说，就是有些东西白板写不下，所以我为了方便，我把它放在网络上，我把它放在云端上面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哈，这里面有一些东西会 update 的话，我也会再把它加上去。比如我这原来没有的，我可以把它增补上去。那好处就是你们将来课后的话，可以到你的宿舍，你也可以打，你电脑上面也可以直接连线，也可以看得到哦。那大概会有这些东西。再来的话，环境部分这边有个安装环境，好，安装环境里面的话就有个懒人包，有没有？那其实主要就是这两个东西。所以如果说你要简单的话，哈，你干脆把这两个哈，把它下载。下载下来之后的话，哈，那这两个环境需不需要安装？完全不需要，所以待会可能就不需要请那个助教每个都去帮你打那个密码，因为这个是免安装版本。那免安装意思是说，我们不需要经过 setup 的动作就可以完成。好，只是说呢，一样会有个问题，就是这个下载的速度啊，可能还是会比预期的来得慢一些些。哎，但是好像也还 OK 嘞。啊，好快哦！哦，哎，好了耶。那因为我一个人啊，所以不塞车哈，所以你们等一下会塞车，因为你们太多人了。要不然没有关系啊，你们就是至少知道一下啦。反正再怎么样，我们就是会有个环境可以用的。那这个环境使用的方法非常简单，你只要刚开始做几项设定，你就可以开始撰写 Python 的Python 的程式了。好，那之后的话，我会出一些作业给各位回去练习。好，然后你们就是，明天本来是要补课的啦，哈。不过呢，哈，因为间隔太近了啦，哦，所以我觉得还有礼拜六，哈，我没有想到说会有要补课的问题，所以哈，我也已经安排行程了，所以就没办法哦。那不过我还是会安排一些练习给大家，但是不会为难大家啦哈。反正我觉得像这种东西哈，最重要还是你要享受学习啦。OK，如果学习不是很愉快的话，我倒觉得你可以先离开座位，哦，去透透空气、透透气，或者是喝杯咖啡，再回头来看哦。哎，你心情好一点再来哦。我觉得会学得更加的愉快，哦，你才会有很有的战斗力，你就会享受这种哇。其实这如果你会这个工具，在目前现阶段哦，是非常的热门、炙手可热的人才啊。尤其像现在很夯的一个部分哦，就是说几个比较重要的大趋势哦。我想这个应该各位不陌生吧？几个重要的趋势哦，大概很好记，就是 A、B、C、D、E 啦。A 的话就 AI 嘛，对不对？那 AI 的话，我想应该大家也不陌生。然后后面背后呢，如果你要做出 AI，你就可能要学习像那个 machine learning 嘛，机器学习嘛。那这些东西其实都跟 Python 有点关，因为目前的话使用的工具哦，我想 Python 应该是目前来说最简便的实现的方法。OK 哈，那以后怎么样能够？如果你会有 AI 这方面的这个专业技能，我想你应该不怕有工作上的问题，你还怕工作太多，你要挑选的问题。OK 哈，就人求事事求人呐。哦，我觉得你只要技术够好的话，真的都是工作来找你，而不是你去找工作。OK 哈，所以前天的话，因为刚好参加一个那个Yes 一二三，就台湾蛮有名的一家求职网，就是找工作，然后他就找我去。主要原因是他要我分享一些职场的经验。哦，那其实我坦白讲啊，我大概从毕业之后啊，基本上就没应该也不能骄傲的讲，就是
哦，几乎没找过，没有找过找工作这件事情，应该是工作来找我的。OK，那像这个我来这边这个工作哈，像我跟各位分享这样，其实也是人找我，而不是我找。OK，所以基本上如果你真的有东西的话，你只要放上去啊，自然而然就会有机会。那前提是刚好也要符合目前的时代潮流。所以第一个 AI 哦，你可以想想看，以后你能做什么东西？好，也许。做出最重要是眼见为凭啦，有没有办法做出一些作品或者一些实际的案例？甚至你如果做得好的话，自己创业倒也不是什么太困难的事情啊。而另外第二个 B 的话，就 Big Data，Cloud，我想应该没什么问题啊。还有就是 3D 的感测，当然不只是人脸辨识啦，各式各样的辨识啊，像我今天来停车的时候啊，进那个。就是我们中央开车进来哈，现在都已经是那个车牌辨识了，也就是你根本不用下车，它一打，它帮你辨识好车牌，你就进来。啊，出去的话，你只要缴个费用，你就可以自动就出去了。哦，那以后的话，更多这种相关的应用哈，都会陆陆续续出现。再来一的话，就是电动车哦，因为在2025年之后，欧洲哈很多国家已经停止生产。所谓的燃油车，也就是烧汽油的都不能生产，只能生产电动车。那大概35年之后的话，连你要开出去都不行。所以很多欧洲车现在，欧洲很多路上你是慢慢看不到那个加汽油的，可能慢慢加汽油的这个站也越来越少了哈。那当然你会想说，电动车是不是只是把汽油变成？变成电的这个过程，其实倒也不只是这样哦。其实电动车你可以看成它就是一台，其实电动车本身就是一台电脑，因为它实际上哦，就跟你现在用的手机一样，早期只是打电话，现在呢，你的手机应该不是打，好像打电话这个功能已经不是主要的，而且很多人可能连打电话怎么打都忘记，还找不到那个打电话的功能，也就以后的电动车真的。可以很期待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有点像一台智慧型手机一样，它叫智慧型汽车。智慧型汽车能做什么呢？你可不可以跟它沟通？我想应该没问题。可不可以自动驾驶？我想应该也没问题。所以以后的车辆的话，你走在路上哦，应该就是自动，你可能连方向盘以后可能找不到了。有啦，Google 好像有做一台自动驾驶车，上面真的没有方向盘。那当然你可能坐的时候会有点怪怪的OK。那这是相关的趋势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有关就是环境的部分哦。那我待会会用那个简单说明一下。第一个，把这两个先下载下来。好，那下载下来的话，我先讲一下懒人包好了，懒人包怎么做哦。然后再来讲说这个环境我怎么把它创出来的。首先第一个建议各位哈，就是不要把那个你的东西放在 C 碟，而放在 D 碟底下。哦，那我们下载的话，基本上它都会放在这个下载的地方。那我是建议哦，你把它怎么整个搬到那个，就是我们的 D 碟底下，OK，把它搬过来哈。那以后的话，应该都还在，放在这边。我的懒人包现在还在，这个环境我看这个下载，这个也下载。OK，那先等一下，大家要注意几件事情。第一个相关的问题我也把它放在那个云端白板，所以你待会如果要看一些细节的话，请参考这个第一个单元01建制 Python 的这个开发环境这个单元啊，里面的话我会有分享怎么去就是把那个懒人包下载之后的应用，还有如何做出懒人包的所有的步骤，我有把它写在这上面。OK，细节部分的话，也许各位可以自己稍微看一下了哈。那首先的话呢，我们其实这边也有下载的网址哦。那首先我先 demo 一下怎么做。一，我先下载，并且把这两个档案在那个云端上面这两个档案，我把它下载放在 D 碟底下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把它解压缩，按右键，其实一个一个解，按右键这边有个解压缩字词，这个应该没问题了解压缩字词啊，不要选那个解压缩到了，就解压缩字词，
因为如果你选下面这个，它好像会多一层目录，比较麻烦。OK， 那解出来这个就变这个，这个就变这一个，这样子 OK 吧？哈，那其实呢，为什么需要两个？因为呢，我们 Eclipse 做开发，就是 IDE 的环境，我们的 coding 就在上面。那背后的 library 就是你的那个 Python 相关的函数库啊，那些它的相关的东西，你要告诉它放哪里。所以接下来哈，请各位开启它 Eclipse， 打开这一个。打开之后的话呢，它会出现这个讯息。哎，这什么讯息？这个讯息的话，就跟你讲说啊，你的环境里面哈，没有装什么呢？装 Java， 而且哈，这个可能要装的是，因为我用的是32位元的，所以你恐怕还要再下载那个这边哈。那如果你要再去找到那个32位元，要不就到 Oracle 上面去抓，要不呢你就直接到我这边，就会有一个什么呢？哎，有吗 ？JDK。就这个东西，哎，预设应该都有了，不过这边刚好没有，那你就把它怎么样，把它下载下来，按右键下载，好，或者点开来，好像这边有个下载，把它 download 下来，大概190MB 哈，把这个装好之后的话呢，那我们这个环境就 OK 了哇，不过还是一样，需要装这个东西，没有想到，因为我想说 JDK 哈应该是预载的，结果还是没有，而且啊，可能它装了64的。他没有装32的，所以今天可能还是要把这个装起来，好，所以待会的话呢，把这个下载并且开启，那就 step by step 啊，还是需要，好，所以等一下还是需要请那个我们助教帮忙一下哦，就是装这个东西 JDK 的，那今天装了之后的话呢，应该以后就不用装了，嗯 ，OK， 好。那 step by step 啊，这个把它装好之后的话，我们 Eclipse 直接打开了，啊，可以下一步了。OK， 好，那画面再切换给各位啊。所以待会的话哦，就是多再下载那个就是 JDK 的啊32位元的环境哦，那这样应该就没有问题了，剩下就比较简单的。OK， 好。那如果待会哦，你们下载完啊，需要还是需要请那个哈助教帮忙，你就举个手，请哈。今天大概还是先要把环境搞定哈。那这个 JDK 它没有办法做懒人包哈，所以一定要安装。就这个而已。Okay. 它预设现在都64。对，它应该是有，应该是60位，因为之前上学期是有的嘛。哦，对，应该是32位。没有想到，一般的话。